学跟大家分享一下音乐。我们一个影片的话，它全部做完了之后，它就会有音乐的这个问题。那音乐要上的时候呢，它有几个地方。我先回到最外面的主目录，好，我来分享一下它的基本功能。当它点进来之后，这边就有个音乐，好，那音乐我们点进去哦。点进去完了之后，它有四块。第一块是音乐，第二块就是你要加的一些特效，像有些那个我们要打豆片啊，有些特效。好，那我这边先离开。第三个东西是已截取，就是说你要从里面本身的影片里面的东西去截取音乐出来，或截取它的口白出来。好，这是叫截取。第四个的话就是自己去录音。好，那我们常常用到的话，大部分就是预设的一些背景音乐，或者是要加一些音效、特效，或者是要加一些配乐，这个还蛮常用到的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第一个音乐的话，它就还蛮单纯的，你自己去听它目前它提供的这些本身的音乐。好，那这边如果说外面加的音乐，我会在下集的地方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放入外面的音乐进来。那你就会填说这边就是类型啊，假设我要节奏的音乐，我听听看这个音乐适不适合。如果不适合我就离开。好，所以你就会这边去个别去点它你适合音乐，个别去听。当你听到你假设是一个音乐，你所想要是喜欢的时候呢，你可以这样听。好，这样假设不喜欢。好，这样假设好，我随便拉一个啦。好，假设听到你某个喜欢的音乐的时候呢，你记得这边右边按加，它才会放进来。所以我假设我听到我喜欢的音乐完了之后，我就按加，它就放进来了。接下来它就是这样播放。好，那这边音乐放进来的时候呢，你有一些小的东西。第一个，你要去平衡口白的声音，就是他讲话的声音跟背景音乐的声音。好，你看我这里声音比较偏小，到后面这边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。好，那我用这个声音为主，这个声音为主。前面的瘾君子这个地方的声音就偏小，所以我就点这里的声音，我先把它拉到音量，我也可以适当的放大。我把它这边大声一点。好，瘾君子就像我的小孩。那接下来我跟大家分享一个口诀。口白式的声音跟背景音乐的声音的话，你要把它抓成大概，我觉得假设这个东西是100% 的话，这边大概就剩下15% 左右。所以你可以把它听起来完了之后，要让主声音为主啊，背景声音淡淡的就好，不要去拉到影响到我们的讲话的口调。所以我就选择到这个背景音乐，然后选择到这边音量，然后把它拉小。那你用耳朵去听。就像我的小孩一样，就大概那种感觉的话，就大概就是口白，大概假设是100%，那你声音的话就大概剩下20、15左右，淡淡的就好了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它叫做，就像我们去点饮料，它叫做微糖，微糖就好了，也不是中糖哦，微糖3分，大概是这个意思啊。如果你太重的时候，你整个口味的口白的那个原本茶的味道就真的就不见了。好，那所以我称为叫微糖。好，这样听起来的话，你看这样声音。瘾君子就像我的小孩一样。好，过来再听第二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瘾君子。我们的名字。好，它节奏感这样子已经开始好像有点抢到那个口白的声音了，所以应该还要再小声一点点，没有微糖的感觉。所以我再点到它音量这个地方。这边往下拉，原本是32嘛，我就改到23左右。好，这边是 OK， 我们来听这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瘾君子。好，那这样子就可以，它是以口白为主，声音的话是一种小小的微糖情绪辅助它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就是加音乐的这些做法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你看我刚才在音乐里面，它还有个东西叫特效。那特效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你可以一开始的时候呢，你说不定像这边有很多像综艺啊、笑声啊、打斗啊、魔法啊、机械啊、转场啊、美食啊、环境音啊、BGM 就 background music 就背景音乐、动物啊、交通啊、悬疑啊、乐器啊，好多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就会来做音效。例如我这边进来，我想要让它有个鸟叫声。然后觉得说这个是大自然的环境，哎，我就想要动物里面是不是有鸟叫，我去找一下。
鸟叫，这边有鸟叫，好像这鸟叫的声音，我就觉得开始是有一个气氛，我就把它加进来，鸟叫。眼睛就像我的小孩一样。好，你看这样子就有另外一种情氛就出来了。好，那这样子它鸟叫的声音小大声，我是一样音乐把它调小一点点。眼睛就像我的小孩。还是太大，再听一下。眼睛就像我的小孩。好，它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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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啾的那个东西又太多了，我想要拉淡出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玩一下，你可以选择音乐里面，这里面有个东西叫褪色，它声音也是可以淡出，就是渐渐变小。所以这个褪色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到它淡入的话，就是从无变多，声音从没有声音变成有声音。淡出的话就是从原本有声音变小变没声音。那我现在想要的话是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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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小声，所以它是属于淡出，我就把它拉出来一点点。眼睛就像我的小孩。再长一点点。眼睛就像我的小孩。它就慢慢就变小声了。好，那这样子按确定就打勾，你看它这边弧度就掉下来，这样子就淡入了，它就慢慢就可以控制到它的气氛出来。好，那这是声音。好，那过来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回来看一下，这边玩完特效了解完了，就是我们刚才背景声音。它配乐呢是什么呢？配音的话，就是有时候我们在讲，假设我们在录的过程当中，口白式影片，有时候我们讲完了之后，我想要加一些自己的声音进来，我就可以，因为假设影片是自己的嘛，我可以自己录旁白。好，那虽然这个影片不是我的啦，嘿嘿，这就是我的民宿。好，那假设我想录这个也蛮好玩的，就这边就按录音，然后这边按着不要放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录了。那我录一次给大家看一下，按着不要放，嘿嘿，这就是我的民宿。好，按打勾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就录出来了。我的小孩一样。嘿嘿，这就是我的民宿。虽然有点落惨但是它是可以录出来的。那当然你录进来完了之后，有时候有人是比较低调，他是不要出原声。所以他想要把它变成是萝莉、妖怪、搞怪。好，那我们也是可以这样子，自己本身这录完这个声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这边有个叫做音效，音效点进去，我就把它变成叫做萝莉。嘿嘿，这就是我的民宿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它感觉就会出来了。所以我们会用这些东西的话，去控制一些音效，然后甚至变成它的大小声。嘿嘿。嘿嘿，这就是我的民宿。好，这样就可以来做。好，那甚至有些音效的时候，在有些打斗片的一些影片，你在背光 music 里面找不到那些音效，你自己可以录吼、呼、蹭、轻、孔，就自己来就好了。我就不用一定要再去找这个东西，我就自己录音效，然后再改一下东西，这样子这个音效就做出来了。好，就像这个我家小朋友那个打架片，对不对？有些声音的话，就是自己再录一下，那感觉就会出来了，就不用受限于它局限，自己声音是很好用的一件事情。好 ，OK， 那这个以上的话就是属于我们的声音的一些运用。我们再来复习一下，音乐点进去，音乐这边点进去，这边就可以选自己不用钱的音乐，加一些特效的音乐，咻、轰、砰、蹭，或者背景音乐，鸟叫声都在这边，自己录一些配乐，好，这边都可以把你的影片把它发挥到一些淋漓尽致的做法。好，以上跟大家分享，谢谢大家。